这是一个糯米饭做到的配料吗？真的。嗯，很多面给。贵州人真的好热情，而且他们都性格很好，看这个肉片儿。嗨，小杨，昨天从贵阳过来遵义，然后我第一个发现是遵义真的好好逛，真的好好逛。我今天就穿着新衣服去吃个早饭。昨天我去逛街的时候，有个老板跟我说，他们这边有一家那个羊肉粉就在附近，特别好吃。是就是本地人才会吃的味道。然后我们待会儿就是先去一个那个重柏旁边的小巷子吃一个那个糯米糍粑，然后再吃那个米粉，然后再吃一个抄手，最后再吃一个肉片粉，走吧。我们就出发吧，早上贵州还挺冷的，如果你们要来贵州，这些地方的话，就是一定要带一个厚一点的衣服。哎，他没有那个糍粑，只有这个糯米饭了，大概糯米饭，这是自己加的吗？哎，对，鸡块嘞，10块嘞，10块的嘛是有盐嘞，有盐嘞，酱油嘞，这个是他们所有的菜，都可以自己想加多少加多少，这还挺不错的呢。 土豆丝也来点，还有粉丝来一点。这个我还很少见到糯米饭里面有这个耶。豇豆土豆。啊，有的，有的，有的。哇，这个土豆丝咋子哦？自己弄的吗？哎，对，自己炒的呗。好。哎，要辣椒吗？嗯，要辣椒，我要多点辣椒。哎，是辣椒和油辣椒都要，辣椒要多一点哈。哎，对。哎，这是好，就这样可以了。好，这个是多少钱的？4元。我是4块的呀。哎，对。一大碗4块钱，还是很便宜了，坐在这吃。 他们这边的糯米饭好像是不给勺子，都是用的那个筷子吃。哎，然后这一碗才4块钱，真的好大。然后阿姨一直在加，我觉得你们真的不要在成都吃那个建设路的糯米饭，因为我在建设路吃了每一家都不好吃，而且都很贵。它这个辣椒，好厚，浅尝一下。嗯，那你们家啥有番茄味的呀？还有番茄味。 他们家还有番茄味道的，如果是糯米饭可以给一个豌豆汤，但是他们今天卖的太快了，卖完了。如果来贵州吃糯米饭的话，就一定要加点糖，加点辣椒。他们家配料真的很多，也看，是吧？这是一个糯米饭做到的配料吗？真的。 菜也好好吃哦，这旁边原本是有一个锅巴糍粑的，它现在没卖了。但去这家糯米饭是好吃的。嗯。我想吃他们这个儿菜。吃完这碗糯米饭，我要去吃我的粉了。开始遵义羊肉粉之旅。步行街里面，然后你们要仔细看。 这里才看得到，就在这个遵义正宗糯米鸡蛋糕旁边，一个是个小巷子里面，好多人排队。 Later， 找了一个角落，外面人好多，然后我坐到里面，应该会有安全感一点。它是这么大一碗，看还是挺多的。然后20块钱，我要的是粗粉。然后这是加的羊肉，给你们看看，这是羊肉片。他们家米粉汤味还挺浓的。 吃两片羊肉。嗯，羊肉你可以选带点肥肉的，或者是要纯瘦的。刚刚有一个老奶奶，她就是选的纯瘦的，我还是想要肥瘦的。贵州的那个米粉都感觉很粗，就算细的那种，也没有绵羊米粉的那种感觉的细，它那个太细了。 这个羊肉如果是吃口蒜，然后吃口粉，再吃这个羊肉的话，很爽。其实如果你们一开始吃的话，可以不忙加那个红油，就加那个清，就吃清汤的，然后吃一下它本来的味道。不过他们这家的红油不辣，还挺香的。米粉是那种糯的、黏的那种米粉。 不是那种很粗很硬的，嚼不动的那种。这家。
现在我的确看到很多本地人就在这打包，然后不煮，直接拿回去煮。也有很多外地人。所以它到底算不算本地人爱吃的一家店啊？舒服了，这个胃突然就暖了。走吧，我们去吃抄手。他们这边真的好多那种几十年老店，什么始于1982年那些。然后我是因为其实遵义的辣椒还挺辣的，就对我来说挺好的。如果你们不能吃辣的话，我给你们找到一家可以不用吃辣的。这个是一个他说是开了43年的老店抄手。哎，这个和我待会儿要吃的另外一家店就在旁边。哎，就我先吃这家，然后再吃这家。老板要个8块钱点。8块钱，你瞅瞅，这个抄手是他们在现包的，那个肉是绞的肉还是剁的肉啊？机器绞的吗？哦，你是啥子肉？腿子肉吗？全家的。全家肉哦。3块钱你瞅瞅皮，我还第一次见到。还蛮不错的。之后吃起来就跟猪油渣一模一样。这个皮儿很薄，馅很多。我不知道它有没有放猪油，但它飘了一层猪油花，也有可能是这个臊子本来就自带的。它放了一丢丢的花椒，就是舌尖上能感觉到，紧张到嘴瓢。舌尖上能感觉到微微的那种麻椒的味道。它这个吃起来里面的肥肉还挺爽口的。那个大神你会自己煮哟，它那个上面的那个啷个调味那些啷个弄啊？帮我装好，然后我只是拿开水煮起就熟了。我那里等下帮我装个30块钱的嘛。30块钱。哎，我等下来给你钱哈。这个我打了个生包回去。我女朋友很喜欢吃那种小颗小颗的，就是这种，它皮是那种薄薄的，然后馅儿还可以，但是也不是特别的多。而且他们这边的抄手跟我们那边不一样，他们是三角形的那个皮，然后包的，还挺乖的。其实这里可以自己加辣椒跟加盐的，但是我不知不觉我就8个全部用清汤的吃完，而且觉得很舒服，它一点也不咸，我就觉得正好。它其实不是我心中想的什么抄手的内馅有那么多经验啊，它就是简简单单很朴实的一碗那种抄手，简单的。但是如果你们吃不了太油的话，就跟老板说少放一点猪油或者不放猪油。拿上打包的饺子来吃粉了。看一下，这是他们家的菜单，豌豆糯米饭。哎，这个豌豆糯米饭我在那个贵阳也吃到过，他们就说是遵义的特色小吃，我们待会也可以整一碗。你平时吃那个，你们那边特色哇？再要一个那个糯米饭。能吃吗？不个人吃，我吃完。吃得到两碗吗？吃得了。小姑娘还挺能吃。那是你们打包的吗？对对对。哦。明天吃的，他在昨天要整开的。你们都在这儿，平常也有很多人来打包吗？打包好久。好吃啊？好。哦，谢谢，我正准备端，老板给我端过来了，太好了，谢谢。这个是那天我在贵阳也能吃到的那个豌豆糯米饭，他们的那个精髓就在于这个豌豆汤，哎，它上面有一层淡淡的油，这个油比上次我在贵阳吃的那个油要淡一点，但它汤味还挺浓的，有那种碎碎的，然后也有那种一颗的，看里面还是可以的。然后这个就是糯米饭，这个要搭配在一起吃。其实他们这边的吃法是把这个和了，然后一口糯米饭一口汤，但也有人就是混在一起吃。然后它这个肉片粉是真的肉片很多，然后米皮是这边的特色，然后我就选了一个这个米皮。看这个肉片，猪腿肉片，好瘦啊，这个瘦肉片。啊？它推都是那种提到骨头的吗？哎，就是提骨推的，是吧？这个东西食材都是新鲜的，都是。就是每天来的是吧？因为你们每天都买的丸子吧？这个猪腿肉好吃，我喜欢这种质感，在嘴里面就有回味，有那种嚼劲儿。它是那种香糯薄滑的口感。这种热汤米皮就跟干拌的不一样，它有那种汤的鲜，然后还有肉的香，而且还有米香。
感觉它像辣椒油，还蛮灵魂的。多来点灵魂。嗯，这个胡辣椒特别糊，能吃胡辣椒的就可以吃，不能吃的会觉得它味道挺冲的。腿肉真的给我放了好多呀，10块钱一碗，这么多。给大家表演一口喝完。哥，这个糯米饭给它拌一拌。糯米饭里面是有肉丁的。一定要吃一个干的糯米饭，喝一个汤，然后那个汤就把那个糯米饭的那些咸先全部给它稀释，然后反而是那种汤的咸。你们听到我嘴巴里面的脆了吗？是吗？本来以为这碗糯米饭我可能吃不完，但是我现在觉得我可以吃完了。这个搭配太绝了，配的汤。是不是遵义的那个豌豆汤都这么好喝呀？好像这边的吃法就是一碗糯米饭，一碗豌豆汤。是标配。哦，它是大的榨菜，早上那个阿姨是小的菜。啊，你们是直接买的四川榨菜吗？买的香菇的，哦，然后自己再加工炒一下那些。这个榨菜不是那么简单的，就是买回来就直接弄起来给你们吃的，它是去了那个盐的，就去了水的，去了盐水的，然后还自己加工了一下，应该是炒了一下，感觉会香一点。最后承包我最后一口豌豆汤。啊，今天的早餐就吃到这儿了，还吃得蛮爽的，最后我还在隔壁打包了这个抄手回去，那给你送回来哈。你们觉得我在遵义吃的这些早饭还可不可以啊？是不是本地人吃的呀？如果不是的话，你们也可以告诉我本地的人爱去哪儿吃，然后我下次来遵义就一定会去吃一下，好吧？那我们的早饭就到这儿了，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